大家好，我们是多特瑞健康倡导者。今天要介绍的是保卫复方胶囊。现在人忙于工作和课业压力，常常为了求方便能快速康复，因此就长期依赖药物。而各种药物或多或少都有副作用，抗生素也是一样。若滥用抗生素，对身体的危害多严重？研究统计，21世纪以来，全球民众使用抗生素的情形愈趋严重。光是抗生素引发的抗药性感染，一年就夺走逾50万人的性命。全球病患使用抗生素的剂量已成长 65%。研究调查的76国之中，台湾排在每1000人每日使用抗生素剂量的第21名。一旦抗生素失去效用，细菌对抗生素产生了抗药性，人类将面临超级细菌的危机。若无法解抗药性的问题，而到了2050年，全球每年将会有1000万人死于超级细菌的感染。现在来向大家介绍保卫复方胶囊。它结合保卫复方的精油之外，另外还加入黑胡椒、牛至、桂皮、蓝椒、尤加利和香蜂草精油来支持免疫系统。当季节转换，免疫力低下时，保卫复方胶囊是保持健康免疫系统的好方式。胶囊为明胶软胶囊，因此素食者就无法服用。而特殊的复方精油对于免疫系统是有正面影响的，并防止环境威胁。保卫复方胶囊可在免疫功能受到威胁时使用。主要成分与优点如下：黑胡椒支持健康循环与呼吸功能，牛至帮助建立和维持健康免疫系统，桂皮促进循环，增加防御力，迷迭香醒脑，活化脑部细胞，提升记忆力，蓝椒尤加利改善呼吸道，缓解酸痛和提高免疫力，香蜂草保护身体免于季节性的威胁。使用方法可依健康免疫功能需要，使用1颗或更多颗胶囊，将胶囊咬破1颗吞咽，消炎，缓解喉咙痛。保卫复方胶囊可以帮助您和家人保持健康，调节体质，增强体力，帮助维持消化道机能。特别是季节替换、外在环境污染或特别需要被保护时，可及时成为身体的隐形专属保护罩。一起体验分享。